下去就有点吃。它这不是，哎呦，哎呦，怎么是鳊鱼呢？鳊鱼，你看，我还以为是草鱼，下去就上来一条。都飞的。鳊鱼，三角鳖，三角鳖了。继续继续。好的，原来都是鳊鱼，看看，拖着我的后边走。拖着，走。嘿嘿嘿，哇塞，又一条。这个地方小心一点，免得打到树上。嘿嘿嘿，这条大一点，看，哈哈哈哈，又一条，这条鳊鱼大一点。哇，这个三角鳖好漂亮啊！我们拿过去收起来。漂亮的三角鳖，哇，用这个萝卜叶子一钓就上来一条，看到吧？原本跟朋友在那边钓罗非的，后面我看到这边有鱼在这里动，哎呦哎呦，你看，又一条，好，卡住了，飞上来了，哇，这个三角鳖漂亮，第一次用这种饵料钓到三角鳖，刷新我的认识。本来是跟朋友在那边钓罗非的，后面我发现这里有鱼在吃这个萝卜叶子，我就捡了一根萝卜叶子过来，我原以为是草鱼，这个真的是刷新了我对萝卜叶子的这个认识，也刷新了我对鳊鱼的认识。我们尽量抓这个叶子，挂这个旁边这个叶子。好了，2颗饵料又搞定，看，2颗叶子搞定，扔下去。又来了，走！哦，飞上来，不要晃啊！哎呦，不要晃！哈哈，又一条啦，鳊鱼啊！又一条鳊鱼，都有巴掌大了，看到？漂亮吧？这次我拿走了。哎呦，我有一个饵料已经吃完了。这叶子挂一点点，它这种鳊鱼是属于中上层的鱼，所以我们钓浮就行。拖着走了，走！哇塞，又是一条！呀！飞上来，又是一条三角鳖。吃了我的萝卜叶子，漂亮！我们钓了10多分钟，就钓了7、8条。原本以为钓草鱼，实则是这个鳊鱼。这说明这个菜叶子跟萝卜叶子钓鳊鱼的效果还是不错啊！有兴趣的钓友可以试试看。